所以有新的事情发生，我赶快换一个 cut。哦，好好。cut。哦，好了吗？好了。好。好。新的话题发生是代表什么意思？五年前那个时候，为什么这些原住民们他们开始会种有机？原住民他们都会种有机，只是种的模式方法跟我们完全不一样。就是原住民的模式跟我们不一样，但是绝对是有机，而且按照那个逻辑去推算都是对的。那只是我们的认证是用汉人的逻辑，所以要它不符合汉人的逻辑是卖不出去的。那五年前呢，原民会给了一笔很小的钱，原民会每年几十亿的经费，几百亿的经费，他不过给了一笔300万，给了一位老师，一位懂得有机种植的老师，请他去辅导原住民种植有机蔬菜。原住民好像溺水抓到一根草一样，拜托瑞祥老师，请你能不能再多来辅导我们两下，恳求你，拜托你。那个300万，一半的钱是要给他油钱，因为他辅导的是全台湾原住民部落有机，一半就是油钱了。有开过车就知道，真的是一半就是油钱。结果心一狠，原住民又那么热忱，好了，拼了。一位女的老师，有能力的老师，可是那个老师那个时候的想法，他也只懂得种，他也不懂得卖，他是慈心系统，可是不代表他辅导出来才可以进慈心去卖，没有经过有慈心的认证，没有经过什么。那位老师后来做了一件很棒的事情，他也是那么多年的积下来，他在3年前第一次社保推一件事情，大家现在全都听到。周一无肉日，而且不止周一无肉日，叫做周一有机日。周一不止无肉，那一天吃的青菜，请你吃附近的有机蔬菜，符合碳足迹，不要碳里程，不要太远。他思考这个逻辑，好，这个很好。只有卖6个月，因为那个是学校才买账，学校才买账啊。然后呢，我们青菜最多出的是什么时候？放假的时候。什么时候？2月的时候啊。所以他的问题没有真的解决。然后呢，今年他又被原民会委托，请你去辅导。然后呢，不是原民会，是新北市原民会，啊，辅导原住民，所以他现在就在乌来这边辅导他们种植有机蔬菜，他设法要建立产销系统。那那套产销系统我还没有亲自见到他本人，不知道他今年想到什么。所以呢，辅导，所以他们大量种植，要盖塑胶布啊，干什么的？这些人的年龄，我们在场可能，大哥可能还要称呼他们一声大哥。这些人的平均年龄大概70多岁，70多。大哥今年贵庚？60。啊？60。嗯，以前要叫大哥。那我去那边是标准的孙子嘛，我才几岁啊，我嘞，所以在那边我们的沟通逻辑是他们努力的种蔬菜，好，拉黑布，这是传统的种植模式啊，不要让它长草啊什么的，来，你看不到这土地下是多大的面积，好，这是远望，我刚刚说那个房子，那个前面的风箱倒了之后是看到什么？这个美人山，有没有？高手的修行，美丽的美人脸，这一张已经拍得不清楚，现场看会看得清楚。美人侧躺着在那边，然后头发披下去，正好那个发线都能看出来，很漂亮。所以呢，你坐在那个2层楼的凉亭啊，吃饭，美人山爆炸。所以那个地方的成长量越来越高，越来越高，越来越高。然后呢，到了今年，他甚至。对不对？再去把他的厨房再翻修一下。刚刚翻修好，因为客人来，然后那里的污水，你洗碗盘的水，好，刚刚是由上往下，这一张是由上往下，看不太见这个梯田。然后呢，跟大家介绍这个小小点，有没有看到？小小绿绿的点，小小绿绿的点。事实上，它当初都是这样的大树，为什么会有小一点？因为砍不死。我说当初我要找到的那个，我有一张照片没找到，我努力找一下。那个照片就是曼蒂姐，
用人形比例尺跟那个被砍下去的那个那个树站在那边跟他比例一下，那个树多粗？这么粗，拦腰砍，真的是砍到人的腰部砍下去。他说没有啊，老师，那个树还没死啊，你看它要长叶子。你可以数这边绿绿的全部都是，不多，几十棵而已。然后，但是这些植物是什么？这些植物叫做三菜豆，不多的植物，它不是豆科，但它名字叫三菜豆。这个植物全台湾各处都零星几棵、几棵、几棵，也是稀有植物。乌来这边刚刚好，很适合长一个。那我们这边可以看到一阶一阶，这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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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一阶，好多阶，一阶一阶的梯田，他们把日据时代的梯田全部恢复，多辛苦啊！这些人都六七十岁，然后那些根，你可以想象这个符合农、符合汉人要求的田要多少吗？你只有砍掉树吗？树要不要搬走？土里面的根呢？最难挖的不是树根，最难挖的是竹子根。他们把竹子根一节一节切断，一节一节挖起来，全部挖得非常清晰，花了多少心血？所以五年前花了非常多的心血种的蔬菜，通通卖不出去。有啦，我卖一些啦，就是杨梅姐的那些可爱教育，每次看到她会开始害怕。好、哦，杨梅姐，你要送我蔬菜，还没吃完呢。满满的，这个是会带大家去看的地方。然后呢，这是看到一小片，这重点是什么？这一根一根的交换系统。然后这是一位帅农人，今年68。然后呢，那一天去，他正在重新在绑土，原住民种植绝对不翻土。原住民的种植模式不翻，所以就算是坡度陡到60度，绝对没有土石流，因为他们不翻土，他们只有局部用，那个不会翻土。那我们这一方绝对土石流，所以他能够这样种植的模式的地方都是以前的梯田，那只是现在整片又黑土。那这一张照片看起来不怎么样，好像一个铁皮屋，奇怪怎么只有盖一半啊什么的。这张看什么？后面这一堆资产，这是什么资产？肥料，有机肥料。他们设法要种有机蔬菜，然后告诉人家说没有钱，然后那要用有机肥料，又去募款。也给你。可是问题是，有一些是他自己募款，有些是掏自己腰包。问题是原住民对于经济的计算不太会算。这些卖出来的菜，如果用这种的有机肥料的种植方法种下去，那一根菜啊，一斤没有卖个150块，根本不合格。最高级、最贵的有机肥料，然后呢，只是因为这个钱不是从他口袋出的，当年是从的，他还不是从台湾的福伦社，是韩国的福伦社给钱，一口气拿了70万，全部买肥料。那还有什么？还有点点点，都是这样。那今年我又看到肥料了。下一步，然后呢？这一张原本是要给大家看，是看到上面的东西，可惜看不清楚。原本是要看上面水管。原住民他又要种又要做，可是呢，他的资产又没有钱，所以他的水管用的不是比较好的水管，可以用耐上5、6年的水管，他用的是最便宜的 PVC 管。所以呢，晒个3年，绝对全部断掉。可是他没钱，你说你要帮他吗？要帮，可是要怎么帮？这就是我在思维怎么说。然后呢，这是另外一个提醒。原本是设想中间有没有足够的时间跟大家讲故事。我们时间是到9点、9点半。为什么不用那70万块去做那个管子呢？不是我决定。不是应该有人去辅导他们做、不应该什么的，那个牵涉到他原住民的认知思维。那个不是，那个我要再花一些时间才能解释清楚为什么这样。
那最简单的状况就是，他只有拿到钱，说没有钱买肥料，可是他拿到了钱是跟人家要买肥料，所以他的钱只能买肥料。最简单的逻辑啊，符合入账出账都符合账目规格，简单来说这样。那他没有想到说去跟人家募水管，他没有想到。然后这个这是一种植物，这个植物是我们到处都有，可能门口就有。这个植物呢，我在泰鲁阁那边的时候，泰鲁阁的长辈告诉我，他们田原住民他们的田里面，真的田里面也是不杂草，拔得干干净净。那个是另外一个故事。但是呢，那个田里面的这个草绝对会留下来。为什么？我想哇，原本他们的田很特殊，一座田里面是同时种上去大概7-8种到10种植物，全部长在一起，混在一起，不是一小区一小区，全部混在一起长。然后呢，所有除了作物以外，草全部拔掉。所以我们不懂的是整片杂草丛生，那不叫杂草，这个叫什么植物？那叫什么植物？那叫什么菜？什么菜？可是这个草它会留下来。我那时候没有，我想他们告诉我说，因为这个草长的地方呢，那时候追问他为什么长，他说这个草有长的地方代表那个地方有水。原住民是没有用浇灌系统的，原住民种植所有蔬菜是不浇水的，种植所有的作物是不浇水的，是一切是老天种植，所以他们是要看节气，不浇水。那不浇水，如果又要你种的东西，可能又需要水气多一点才好长，你旁边又没有水沟怎么办？所以这个植物也是告诉他，你这边还有水。所以这个在他们田里面不会。小叶冷水吗？小的叶子冷水吗？小叶冷水。好，那但是我们的有机种植的观念是汉人要求的，欧洲、美国那个世界的规格要求，所以他种给是要把菜卖出去，所以原住民他原本那一套他先丢掉，因为要符合我们的规矩，才有认证，他才可能卖出去。那这个逻辑好像对，所以原住民呢，他全部丢掉。好，那我说新的意义产生的是什么？好，这一张是人形比例尺，杨梅姐。今年2月去，就那一次开会完，又有一次开会去，那一次开会去，就是陈建志老师，那个，我认错老师，这一段不要帮我贴上去，不要帮我公开，好，那继续。